Hello， 欢迎收看《哥哥共哈巴》，我是敏华。今天来到新竹横山，这里风景优美，而且生态保留非常的完整。它以前是一个小学，这样的一个小学，为什么会变成这么漂亮一个复合式园区呢？背后有一群人非常努力，带大家了解喽。真的很难想象，东江给素菜以前是一所废弃的小学。还好有庄凯勇接手改造。我在清大念研究所的时候，就有因为一个研究报告，然后来到这个地方，发现一个这么漂亮的地方却是这样荒废险迹的，把这个地方给承租下来，然后把它做重新的改造。以前的秀荒现在一样有黑板，一样有灯诶，让大家可以回忆童年时光。这里以前也是漫画大师刘兴清的母校，所以还有一个专属的教室。庄凯勇还打造专属台三线的特色餐点。帮你上先炒冷面哦。我们用食材来介绍整个新竹台三线的好地方、好味道。用台三线的客庄特色跟客家小农合作，让游客可以品尝与众不同的客家米西。不过特别的是，这里还是一个卤养给素菜。今天由我这个模范生来教大家今天要学的客家单字。今天要学的是露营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园区也可以露营哦。露营的客家话就是露养。今天要请我们的信桑 Peter 跟我们一起学这个单字露养。露养，大家记得哦。第一胎吃眼哈，用苏露养给乐趣，真的是很不错的体验。而庄凯勇还会带游客走走步道，来场生态教学，让游客收获满满。今天我们来到这个废弃的小学，重新把它活化利用，变成露营的场地。特别是最近几年，台湾露营已经越来越成为一种风行跟流行喽。重点是学到新的词，复习一遍吧。来看到第一个词就是小学，小學。第二个呢就是露营，露養。第三个来学到一整句话哦，来看这句话就是在大自然下享受露营的乐趣。啲太次年下享受露營嘅樂趣。啲太次年下享受露營嘅樂趣。你们都有学会了吗？一起加油，每天都要进步哦。下次见，拜拜。